我来哦，讲对这个湿地症的患者来讲，过年出门行村佚佗，对病情是真不利哦。上主要是因为环境变动，以及甲人的互动接触真多，这拢会让湿地症的患者感觉混乱、无安全感。所以，咱厝内闹湿地症的朋友，要行村拜年，爱注意时间甲环境，避免行程伤过赶紧。啊，上好的方式也是邀请人客来咱厝内底行村。安尼较妥当。刚刚有来看你啊？你怎么不讲呢？你有跟他见面啊？我没看脑袋啊。亲人拢分不清楚，湿地症的患者因为人体的功能退化，到过年状况有可能变了搁较歹。因为过年行村拜年的情形，不一定会有幸福感。看到不熟悉的人，可能会让湿地症患者感觉莫名其妙。不太适合一次一群人，那可能是一个一个进来，然后一个跟他讲的时候，可能就是讲个10到15分钟，不用太久，而且是专注的对他讲，避免可能不要一开始就是去考他说奶奶我是谁呀、啊、谁的，而是直接告诉他说我们是谁。医生建议讲，为了避免环境变化伤大，邀请亲戚朋友来厝内拜年，会比出去看亲戚朋友较好。那是真正爱出去行村，未少湿地症患者到亲近的环境会差要转去，这嘛有撇步。那你要回家，我们就去外面的公去带他回去，但事实上去公园走一走，走一圈回来，他情况就会好很多。另外出门时建议讲，会使准备纸尿、纸啊、尿壶。那偏偏讲找无人，会使挂有 GPS 的装置，也是讲挂这个湿地爱心手链啊。在食食方面，中度阿患者吞物件有困难，所以讲大鱼大肉、甜粿这种无啥适合。加上在为心理到生理加注意，较多避免状况发生，过一个平安顺遂的年。